这个放的是什么油？这是菜籽油啊，跟猪油共同。哦，还放点猪油，下肉。稍微大点炒水高级。看小呢，有些他们又做的是在地上吃饭的，所以说我们肉呢也不能随时弄的。这是豆瓣。这豆瓣也是我们自己做的。啊，豆瓣也是自家炒的。啊，这豆瓣是我们自己做的。啊。10月就做买的。这个就是回锅肉的灵魂啊，这个是豆豉。哦，这豆豉都被剁碎了。它大的不做味，因为我们要做成大碱，啊，按8度去甜来酱。红酱油。上点颜色。味精，不要放水表，我们最后会加小盐。这个就差不多了哈。啊，你这个还一片片亮起来。对，它让它渐渐亮起来，把多余的油脂加下去。啊，油就淋下来了。那么这才会变到。哇塞，这个看起来太过瘾了。